陈李济舒筋健腰丸为你送来本期剧透。现在只有左腿是好的，双手和右肢都不行。家里有遗传病史吗？这个事儿哭过无数次，说实话想死的心都有。大夫，有没有可能这个手术压根就没有效果？也有可能。陈李济舒筋健腰丸，生机无限，待会儿见。陈李济舒筋健腰丸，生机无限，现在继续。本节目由陈李济舒筋健腰丸独家冠名播出。都说母性是天生的，十月怀胎让女人在孩子诞生的那一刻就自然成为母亲，自然会爱孩子。宝宝，你可算出来了。那么对于没有经历过怀孕过程的男人来说，父性是不是天生的呢？好可爱呀。孩子早产了20天，长城猝不及防地成了爸爸。耶耶耶耶，谢谢大夫，谢谢大夫。比起其他爸爸，他的喜悦和紧张都是加倍的。我是爸爸，呀呀哟。Give me five， 我是你爸爸。戴个小帽子吧。不敢戴。我去叫护士吧，这穿多厚都不知道，是吧？我去问一下。你好，请教一下，就是那个小孩需要戴那小帽子吗？不用，不用戴。在屋里正常温度跟咱们大人感受的体温是一样的。哦，那你需要穿衣服吗？对呀、啊。哦，好，谢谢。问完了孩子要不要戴帽子、穿衣服这样的小事，长城也觉得自己有点菜鸟。不行，啥都不会弄，没有思想准备。因为早出来20天，原来想的这20天能准备准备，但是一下子出来东西都没准备好，很多拖鞋都是先买的。啊、哦，你有孩子了吗？那你应该能理解我们的心情。看着小生命在我的旁边，我的老婆平平安安的，也没有发生什么不好的事情，然后这个生产的过程也非常的顺利，啊，真的非常知足了。爸爸的第一夜就这样平静地开始了，但这种平静并不会太久。怎么了小宝？小宝，你叫一下护士吧。我不知道他咋了嘛，搞不定嘛，我去叫一下护士。小孩一直哭，抱着个红红这哭了20几分钟了，23。小宝，我是爸爸。你要喂过吗？没有。得给他安抚好，安静以后再喂他。不能强塞，你想想咱们大人情绪不好，咱们都吃不下饭，你说他能吃得下去吗？虚心求教的长城不断呼叫护士，想要找出让孩子不哭的方法。啊，我们每次安抚都时间特别长。对，小孩你就顺其自然的带他就好了，你干嘛
什么都要那么条条框框。不是，主要是我们没经验，不是。这可能在您看来是很稀松平常，但我们确实是第一个孩子，就是他哭的确实声音很大，哦、就在出一脑袋汗。哭都是这样，他哭急了头。是对，所以说您小孩哭对他来说就是一种运动啊。所以说您这么一跟我们说呢，我们也就明白了，这不是就想跟您求助一下，是吧？没事，跟你妈妈待着身上都热的，她也出汗，我也出汗，着不着急？你大小眼儿呢？还叹口气，哎，怎么办呀，我爸我妈？叹口气，行，别太快了啊！带孩子最大的对我们的挑战就是，我们不会去带他一哭。我就去会按求助，天生的想保护他的那种感觉吧，就是不想让他受任何的委屈，他只要一哭我就觉得他是委屈啊，所以这个是我之前没有预想到的，我之前以为带小孩子会比较轻松。哎呀，真是后面的困难才来了，十月怀胎是一个关，后面他的一天一天的长大又是在通关。我们家宝宝是女孩嘛，所以我觉得最大的一关就是她出嫁的那一天，就是不好意思，就我跟我老婆一定会守着。哟，那小宝，可爱的小宝，我跟我老婆一定会尽力的给她排除外界对他的干扰，让他平平安安的、快快乐乐的长大，尽量不要让他去闯关。做爸爸的，也许没有妈妈那样温柔细腻，但是为孩子扛事、让孩子少闯关的勇士之心，是孩子成长路上最大的支柱。八岁的琳琳有两个支柱：爸爸和爸爸的爸爸。因为一种不能走路的怪病，两位亲人把他从山东带到北京儿童医院就诊。咱们搬一下手腕啊，用力，用力，用力，行。他两个手都不行，两个手现在只有左腿是好的，有双手和右右肢都不行。来，过来。保护着点吧，别紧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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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别往下走。你松了一下，没事没事。我觉得不行，不敢松手。没事啊，像螃蟹一样横着走。好嘞，往下走，往下走。2016年的2月份是双手得的这种病，先是右手，然后是左手。2017年的7月初。然后发现了右腿是有点疼，是以为在学校里跑我得磕了一下，小男孩肯定都皮实，结果过了几天越来越严重，然后就去我们当地的医院看，然后说这个和手是基本上形式是一样的，也是属于肌张力障碍。家里有遗传病史吗？你走路？我一样，我俩是一样的，双手和右腿。哦，那您走走。就是我用强硬的力气来控制这条腿。走上100米就能汗就能洗衣服。你写字吗？写字也是一样。也一样。别使劲让使不上劲，他就是做一些细动作。你比如说写字的时候会抖，吃饭就夹个菜也是发抖。让我爸爸的手。在这边来吧。啊，行，条件有点艰苦，要不在那儿，在那桌子上写吧。就在这儿，不让他看见。哦，行。你在这清刷吧，一会儿回来哈。别刷哈。这么的来看您哈。你治疗了吗？我没有治疗。没吃药是吧？家里还有其他人有这种病史吗？没有，就我自己。多大起病的？我是大约得10岁左右吧。肌张力障碍是一种肌肉收缩不协调或过度收缩的运动障碍综合症，会让人产生四肢、躯干乃至全身的剧烈扭转和异常。
我这个病已经十几年了，每一年都比一年严重，最主要的还是钱吧，没钱怎么看？你像这个给孩子看病都是借的，而且我就不更不用想了，除非以后发了财，那种事情几乎不可能。幻想。那吧，头不懂，还可以再喝一段。2016年4月吧，做的那个基因检测是遗传的，很惊讶，当时也没想怎么会遗传呢。这个病遗传的话，应该从小就都有啊，为什么会这样呢？当时我也问大夫了，这是说是基因突变。行走、写字，常人可以轻松完成的动作，对肌张力障碍的病人来说，要用尽全身的力气。同为病人的爸爸，用极大的意志力支撑着自己，为孩子的住院手续奔忙在医院。这个事儿哭过无数次。说实话，小刺的心不用。因为本身我就有这样的病，我知道这样不管是行走或者是做某些事都很困难，还有让别人歧视，比如叫给你起起外号，瘸子、拐子、怪物，这样的话都会有。不是练，没什么事赶紧走了，那就出去了。晚上你自己在这练，自己有什么事啊，都要找阿姨就行，是吧？我是一个不称职的父亲，因为没有给他一个完整的家庭，感觉已经对不起他了。孩子只要有一点点希望，他都会给他治。不想让孩子像自己一样一生被嘲笑，林林爸爸对这次手术的决心非常坚定。爸爸带着林林在山东各大医院辗转了很久都没有效果，直到年前遇到葛主任才看到了一线希望。葛主任在例会上召集其他医生共同讨论了孩子的病情。他是两年前开始犯病，所以这种的孩子，那个实际上他那个智力发育什么都没有问题，而表现就是一个肌张力障碍。因为他这个实际上是一个家里遗传，他父亲也是这病，所以他们家挺困难的。那个如果说他效果好，他父亲可能攒点钱，他父亲也得做。我是在今年1月通过那个神经内科的那个方方主任的介绍，让我看到这个孩子。当时我也挺惊讶，就是他父亲跟孩子都是得的是肌张力障碍的病，但是这种病呢，应该说发病率并不高。给颅软硬做这个手术呢，这叫脑深部电极刺激术，就在那个颅骨的这个头顶钻上两个孔，然后把电极植入进去。我们通过讨论以后认为是手术效果比较好的那种。得知可以做手术的一家人万分欣喜。没想到葛主任接到电话，手术仪器在运输过程中零件出现故障，修理需要时间。但对于林林一家来说，推迟一天，待在北京都需要花费更多的钱，这意味着做手术的钱可能就不够了。为林林一家人经济条件着想，葛主任迅速联系了另外一家有条件做手术的医院。这个手术是需要精确的仪器，因为当时家属比较着急做，那么那个我就联系一下那个北京天坛医院的功能神经外科的孟鹏安主任，跟他介绍了一个情况，希望能够尽快给这孩子做这个手术，当时孟鹏安就了解了一下这孩子的情况以后，就立即就答应了。他这怎么周着的吗？这推不动了呀，那起来一会儿吧。能做手术虽然高兴，转院却是一个大工程。奔波了几天的爸爸明显体力不支，靠着一条腿的力量已经支撑不住林林的小小身体。爸爸累倒了，爸爸的爸爸背起了林林。我的父亲对我强烈要求不让他来了，他一定要来，这么大年龄了，73了，
而且有血癌，高血压的病，让老爷子给他吃苦受累，让老爹这个伤心，但自己心里看着不好受。你等一会儿，我先到病历下。爸爸要用尽常人十倍的力气去控制整条腿才能行走，搬运行李让他已经力竭了，只能用手撑住腿艰难前行。你好，我健卡。上五楼哈。办儿童医院病历吧。我当时接到了葛主任的电话，葛主任说了这个孩子的情况，我们当时也确定了手术方案，就是采用神经调控手术，应用机器人，做这个手术。终于等到了手术前一天，医生来通知玲玲和爸爸做术前准备。今天我一会儿在头上放五个钉子，小孩自己知道啊，好好配合啊，稍微有点。在这里吗？对。我是白痛。不痛。哎，好，就这样。没事啊，没事。好。你别动，你别动啊，你别动。展示。不光他害怕，我也害怕。让每一个人打自己的孩子，谁也会害怕，都会害怕。用手电钻打，而且用子宫撕扯，谁不害怕？都害怕，我感觉。但要给孩子做个榜样或者什么的，我要跑到一边哭去，那不就完了吗？那不就完事了吗？他不更害怕吗？我的父亲。他伤心，从来没说过，那眼泪都是这样。他伤心和我伤心，谁也不跟谁说，都是别的心，或者是在一个地方，个人藏一个地方哭泣。咱一会儿去做检查啊！做 CT 其实挺快的。这个钉子就是我们固定在颅骨上的一个标记点， CT 把钉子显示出来，然后机器人把钉子识别好，整个这个脑子里的这个结构的相对的位置机器人就知道了，然后它就会指导我们到达那个位置。脑深部电极刺激手术是目前全球最尖端的神经调控技术之一，医生在高度智能的 ROSA 机器人系统配合下制定手术计划，对玲玲脑内的特定位置进行精确定位，精密测试后再植入电极。国内能做这个手术的医院不到十家。像你孩子这种类型的，应该是属于手术效果还不错的这种类型。具体能缓解到百分之多少？是缓解60%啊，还是缓解80%，还是90%啊？这谁也不知道啊。你说有没有可能？说大夫有没有可能这个手术压根就没有效果？也有可能。琳琳被推入手术室，这次手术由两家医院的三位主任联手进行。这个手术最大的难点实际上是植入这个电极的靶点要精准啊，这个俗称咱们像射击似的，要一定要打到十环上。如果说这个靶点打到三环四环上了，那样的话刺激起来效果就不好。
因为这个卢兆林这个病人，实际上是我们也很关注他，因为家里经济条件比较困难，他的父亲对这个手术呢抱有很大的期望，所以我们这个治疗组呢，也非常重视。手术的时候呢，由那个张建国主任在台下指导，我跟孟环芳主任一起来操作啊，把这个电极植入进去。听到了，朋友。这手术最大的风险是怕出血了，因为穿刺的时候皮层的血管是能看得到的，但是脑子内部的血管是看不到的。第二个呢，主要是怕靶点的位置不准确，影响手术的疗效。手术的各种风险都像钉子一样扎在外面等待的两个爸爸脑中。手术也害怕，当时他跟我说的是麻醉又是这个出现风险，这个可能会这个肿那个肿，还有这个什么出血，当时也害怕，害怕也没办法，既然选择了治疗就得放心的让大夫去治呗。手术结束了，医生们为琳琳放置好了电极。咱们那个今天第一步就算完成了，看靶点位置也非常准确啊。那下一步就是如何测试。今天下午或明天就开始，我们先用一个外刺激器，先给它刺激刺激，看看它效果怎么样。如果说效果很好，咱就把这个外刺激改成植入内刺激器，就是终身就携带了。特别好，就是我们知道你们家里经济条件特别困难，所以我们这次实际上也跟那个公司申请了这两个电极，实际上是免费给你用的啊，这样也能省几万块钱。哎，别这样。不但手术成功，医生还尽量为他们省了钱。爷爷难忍激动之情，第一次当着儿子的面哭了。如果说这孩子治得挺好，将来你有点钱，把自己也治一治。我整车，我整车。对，我们出去等一会儿，你们在门口等一会儿。哎，好，等远一会儿，马上就出来了。好好，别走远。手术第二天，医生来为琳琳调试电极，检查手术效果。有不舒服就告诉我啊。有变化吗？拿一下笔试试。开始抖啊。你就往下抖抖试试。嗯，对，你自己想怎么活动怎么活动啊。第一天开动电机的时候，来，我扶着你哈。效果很好，最主要的是腰直起来了。当时一寻思，就这个手术这么神奇吗？这么快就能痊愈吗？就是感觉很惊讶。直接回来就这个了，正常的，这是正常的，这是正常，正常。不太行啊，不太行，咱就再躺着。可是只是短暂的，就那两三分钟，就是那一瞬间。躺下休息会儿，没事，观察一段时间。来，术后呢，那个我们看的孩子能够说腰能直起来，所以我们预测他应该是一个很会有很好的效果。但是这个病呢，治疗起来还是需要时间的。我想他最后应该会有一个很好的结果。
主任跟您说，这个利弊也都跟您说了，然后让您自己想想。做呗，你反正有希望的就做吧，至少能看到希望的。这个手术分两步，第一步是放置了电极，中间大概隔了30天就做了第二步手术，就是放了刺激器。几天后，孟主任为琳琳在胸口放置好了刺激器，琳琳爸爸和爷爷决定先回家休养，等待一个月后回北京的复查。一个月以后，琳琳爸爸带琳琳回到北京天坛医院复查，孟主任为琳琳打开电池调试电流。在外边再走走路，看一下。对，走。比起一个月前，琳琳又有一些好转。孩子的父亲是希望孩子立马能好起来，这样的心情是可以理解的。但是，神经调控手术是有一个过程，比如说以后再调节调节参数。调节触点，可能疗效呢还会越来越好。我不希望他能什么出人头地或者做什么大事，我只希望他平平安安、健健康康，能生活自理，能正常就可以了。琳琳完全正常活动还需要时间，爸爸没有能力凑够给自己做手术的钱，他恢复正常还遥遥无期。我是爸爸，不管过去有多自我，我发誓以后心里最大的空间都给你，不管过去我有多软弱，我发誓我会为了你变成一个超级英雄。我是爸爸，你路上的妖怪我来打，你飞走之后的阵地我来守，你累了痛了有我的脊梁帮你挺。也许你一生都不明白这些话，我只会用行动来表达，因为我是爸爸。来，准备信息信息。去了，准备掏狗。先别停。出站。只能是活的吧。看到两个孩子啊，烧成个活人了。基本上已经面目全非了。护着孩子就是说，冷疼，我想死了，是这样的话。欢迎进入由陈李济舒筋健腰丸独家冠名播出的科普医生说。遗传性疾病累计起来发生并不罕见，比如影响智力发育的唐氏综合征，此外还有很多单基因病严重影响神经代谢、血液、骨骼等不同系统的功能。在早中孕期，通过细胞或分子遗传学检测方法来明确胎儿是否患病。而在围产期这个窗口，我们可以发现阻断疾病的发生，先利用孕妇的血液样本进行相对无创的筛查，预测发病风险，锁定高危人群。对高危人群则需要进一步采用穿刺，也就是侵入性的产前诊断。由于病种及相应的检测方法比较繁杂，建议尽早能够在产科或遗传咨询门诊就诊，我们医生和孕妇家人坐在一起充分沟通，制定出最佳的个体化诊疗策略，以便异常的及早诊断，从而来减少遗传病的发生。